Hello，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小苏。我们今天要继续来实况我们的极限生存。OK，废话不多说，马上就开始。那我们这一集呢，我已经想好这一集要干嘛，各位观众。我们这一集要来盖我们的僵尸生怪塔，没错，因为我们上次找到一个僵尸的生怪砖吧，然后我们刚好可以利用那个僵尸生怪砖来提升我们的经验值。OK，那我们这一集就来盖出僵尸生怪塔，开始。然后上次有观众在留言区提供了为我解答出那个为什么那里有那个生怪砖，感谢感谢感谢，我终于知道了，感谢啊各位观众，感谢。OK，镐子拿着，然后铲子好了，铲子拿一把好了，如果遇到泥土之类的，OK，木材应该就够了。铁桶要拿着，我们需要水流。OK，开始，我们再开始，先把这个箱子给打掉，这个也打掉。现在这个已经被我们封印了，所以暂时不会生僵尸。这个就先放高一点，因为这上面是平的，所以不会有太大的问题。OK，我们再开挖。OK，然后这边挖掉。所以我们这里要放水。我想一下哦。水流要流到这边来，装水过来。哎，不对不对，先不要装水。我们这个生怪砖应该是要这样，我们这要挖一个路再下去。对，这要挖一条路下去。哦，那个一下。完美，OK，那我们就可以在这里放那个放半砖啊，先回去做一些半砖。哇哇，这种情况真的，我靠，这铁巨人，我靠，太凶了，这铁巨人。这里放半砖嘛。我把放这里，这里放个半砖，这样，nice。对，这样僵尸过不来，很好，这样僵尸过不来。然后我们就可以在这里杀僵尸，nice，完美。这样僵尸应该攻击不到我们吧？应该吧？不要跟我讲攻击到。OK，然后水桶，OK，然后到这里过去，这里的话，诶，这样的话好像更棒了，我来试试看，哦，没错，很好很好，就这样，nice，完美的水流。那我们这边把这边封起来，这边封起来，这样僵尸跳不上来。然后呢，把这火把拆掉。OK，这边擦一下，再擦一下，不能太亮啊，生怪这个点不能太亮。OK，我靠，马上重生了，靠！马上就重生了，我靠，不得了！先逃出去，先逃出去！马上就重生了，我靠！先吃一下腐肉。
OK OK， Nice Nice， 把这东西打掉。哎、欸，对啊，是不是还有一边？没关系，一个人中，没关系，没关系。这边是不是还有火把？靠，那边怎么亮的？管他的，反正我们已经成功了。完美各种，我们僵尸刷怪塔完成了，完美。但这我们吸不到。哎、欸，为什么？为什么会生在外面？难道说这边要封起来吗 ？OK， 这边插火把。啊，不是搬砖，插火把。就是那我发现一个问题啊，我们要怎么拿东西啊？啊？我们要做出一个漏斗才对。然后这个地方被我们杀死之后，他那个东西要掉到漏斗里面，然后放到箱子里面。失策了，给他弄失策了。我靠，白痴。OK， 先这样，我们已经成功了。先做个漏斗，两个吧，应该做两个出来。然后刚好我们身上有两个箱子，然后这样僵尸就可以直接刷一刷。漏斗怎么做？郭府不是这个。标靶？什么是标靶？喂喂喂，谁？哦，睡觉了。哦，就这，哇，这样，我们只够做一个，我靠，铁不够啊。对，我听说，如果晚上的话。去敲那个铃的话，我之前有问过说这个钟有什么用嘛，对不对？那听说晚上敲这个钟的话会把村民全部叫起来，是真的假的？我来试试看。有吗？没事。没有啊，没有起床啊。那我拿来这里敲看看。真的耶，起床了。笑死。哇，是这样。哇，你还睡。制图师。哇，现在村民还有职业哦。我靠，太屌了吧。我记得在这里吧，我们还需要一个铁才能做出另外一个漏斗。没有，这里没有。我靠，古力怕，危险。哇！吓死！这边有铁，挖一下。OK， 五个，有点少。这边不知道还有没有，来看一下。哦，有，这边也有。要过来，那边有窟窿啊，危险。OK， 做漏斗出来，完美。OK， 出发，跟他弄，继续制造我们的僵尸生怪塔。
好的，观众，我已经放好我们漏斗了，大家可以测试一下。我敢，小僵尸，干 bug。哦，原来遇到小僵尸的话，就这种情况、啊，很好。对，各位观众，如果遇到小僵尸这种情况怎么办？谁可以告诉我一下？因为小僵尸体积比较小，所以他可以跳过来。再做一个半转出来，像这样。完美，各位观众，太完美了，各位观众，太棒了，就这样，这样小僵尸都掉不出来了，这样我们可以领得到东西，呵呵，这边放一个下来，这样可以下来，很好，就打掉，完美，完美，完美，这样我们不仅打到小僵尸，然后还可以打到僵尸，然后小僵尸还跳不出来。我就不信这么小的缝他钻得出来、啊，这小僵尸。话说这僵尸重生的速度也太快了，我们铁剑快爆了，各位观众。我们这里还可以垫高，这样可以帮助我们打到僵尸。我们主要是要拿经验啊，因为僵尸也不会有什么好东西。说真的 ，OK， 就先这样。我们的僵尸生怪塔就差不多这个样子 ，OK， 完美啊。那我们就可以出去了。OK， 我怎么一直听到小僵尸的声音？小僵尸真的很危险、欸。我敢出来了，出来了！敢！我靠！先躲进房子里面。OK。我敢，差小了。哇，铁卷快爆了！铁卷死掉之后还会再重生吗？加油啊，铁卷加油、啊！好的，各位观众，那我们这一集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我小树，我们下次再见，拜拜。